西游记》第46回，外道弄强欺正法，心猿显圣灭诸邪。这虎力大仙在和孙悟空斗法失败之后并不甘心，他叫着自己的2个师弟和孙悟空开始比赛新的项目，就非要赢得胜利不可。这第一个比赛项目是云梯显圣。只见唐僧和虎力大仙分别来到用50张桌子垒起来的高台之上，开始打坐参禅，只要谁动了一下就算输了。2个人本来光明正大的正在比赛呢，可不一会儿陆力大仙就开始搞一些阴险的手段了。他竟然变成了一个大臭虫，飞到唐僧头上，是又挠又咬。这唐僧非常的不舒服，孙悟空见状赶紧飞过去把臭虫赶走，自己呢则变成了一个7寸长的蜈蚣，爬到了虎力大仙的鼻子旁边捣乱。虎力大仙看见蜈蚣吓得够呛，就从高台之上掉了下来，输掉了比赛。这虎力大仙输了，陆力大仙依旧不甘心，他要和唐僧比赛隔板猜谜，也就是说呀，大家站在外面猜朱红旗柜子里有什么东西。娘娘先往柜子里放了一套山河社稷袄和乾坤地理裙，孙悟空趁着大家不注意，变成了一只焦摇虫，飞进柜子，把这袄和裙变成了破烂溜溜一口钟。陆力大仙哪里知道东西被变过，自然是猜错了。第2次，皇帝是亲自往柜子里放了一个大桃子，孙悟空照样飞进去一看，哇塞，竟然是桃子，赶紧吃了个干净，就留下个桃核在里面。杨力大仙先是猜1枚桃子，又是败下阵来。而最后一次，皇帝怕孙悟空再变物件啊，就放了一个小道士在柜子里，而孙悟空当然没有法力把人变成东西了。只见他把小道童的头发给剃光了，把他的衣服也变成了和尚的直坠，最后还对着自己的毫毛吹了2口气儿，变成了一个木鱼。这样啊，好好的道童就变成了一个小和尚了。而虎力大仙发现好好的道童变成和尚之后，彻底就被激怒了，他竟然要找孙悟空比拼一些寻死的手段。第1个比赛就是砍头不死，第2个比赛就是剖腹挖心，第3个比赛是油锅洗澡。对于普通人来说，这些可都是必死的项目啊，而对孙悟空来说，不过是像游乐园一样好玩。孙悟空先让刽子手把自己的脑袋给砍下来，然后他肚子里叫了一声长，竟然从肚子里又长出了一个新的脑袋。之后呢，刽子手把虎力大仙的脑袋也给砍了下来，孙悟空当即拔下一根毫毛，变成了一只黄犬，把这脑袋给叼起来扔到玉水河中。其实只要有脑袋在，虎力大仙还能让脑袋重新回到身子上，可现在脑袋都没了，虎力大仙也就只能一命呜呼了。众人围上来一看，原来这虎力大仙竟然是一个没了脑袋的黄毛老虎。之后呢，孙悟空又让人把自己的肚皮抛开，自己在那里整理肠子玩，玩够了就捏着肚皮叫了一声长，肚子就又完好如初了。这陆力大仙也照着孙悟空的样子，让人把肚皮抛开，在那里玩肠子。孙悟空拔下一根毫毛，叫了一声变，变成了一只老鹰飞了过来，把陆力大仙的心肝五脏全都给抓走了。哎，可怜的陆力大仙呢，没了内脏也只能倒地而死了。此时众人一看，原来是一只白毛角鹿。最后孙悟空脱了虎皮裙，跳入油锅之中开始洗澡，在里面又是翻筋斗又是竖蜻蜓，玩的是不亦乐乎。而轮到杨力大仙下油锅的时候，孙悟空定睛一看，发现这油锅竟然一点都不热了。嘿，这肯定是北海龙王的冷龙在护持他们呀。孙悟空飞上天，教训了一顿北海龙王，让他把冷龙撤走。此时没了冷龙帮忙，这杨力大仙呢，自然就变成了油炸羊骨了。现在呢，让我们来观察一下车迟国斗法的故事，这难道就是一个成佛灭道的故事吗？也不尽然，因为在战胜了这3个野生的妖怪之后，孙悟空告诉车迟国国君，望你3教归一，也敬僧，也敬道，也育人才。在中国的传统社会中，儒释道3种信仰是社会的3根支柱，
偏听偏信、盲目崇拜一种，肯定会导致国家的混乱。唯有三家思想都有发展空间，社会才是最稳固的。终于，孙悟空解决了车迟国的问题，师徒四人又开始了西行的步伐。下次又将遇到什么样的妖怪呢？咱们呀，下回分解。